魏明，俺最近老费腰了。哎，我忘了，你还是个光棍呢。谁说俺是光棍？俺也费腰，只不过俺身体好，不像你年纪轻轻的腰。谁呀、啊？尿俺身上了。啥东西？啥东西说话呢？魏明，俺去搬救兵。不是，哎，你等我啊，魏明。哎，柱子，柱子。嗯。这是啥？这是在哪儿啊？这不是俺村的玉芬吗？真希望来阵风，把她裙子吹起来。谁啊？谁在那？谁在那？臭小子，看够了没有啊？谁在说话？李卫民，是你啊？你在那干嘛呢？俺太热了，俺在这乘乘凉。别废话，快过来，把俺挑桶水回去。俺来了。看什么呢？赶紧。啊，俺来了。不许看，出去。玉芬，俺就是看看。家里有啥需要帮忙的没？你可别瞎说。俺还不知道你。魏明，那你就别这样，让别人看见会说闲话的。玉芬，你跟周南香都已经离婚了，俺现在刚好也是一个人，咱俩在一块那是合理合法。玉芬，真的是合理合法。你小点声，你都怕别人听见了。玉芬，你就没想过找个男人照顾你吗？你就知道胡说嘞。玉芬，你好香啊。魏明，你放开。魏明，你放开。阿木。魏明。臭队长来的真是时候。玉芬，估计建筑队又来活了，俺先去忙了。你有什么帮忙的？你再喊。哎，等一下，玉芬，你记得喊啊！等等。魏民，村长，你咋回来了？我回来喝杯水。不是，你小子跑这干嘛来了？你给我，我来借把斧头。吓得贼跳，去干活去吧。哎，村长，你跟俺一块去看看地基呗。看看俺挖的深不深。挖个地基又不是盖楼房。有什么好看的？哎呀，村长，那地基我们盖的行道可好玩了，你跟俺去看看。三宝，回来了。这臭小子非拉着我去看什么地基，赶紧给我倒杯水。赵队长，不是让你跟柱子一起吗？他跟拉屎去了。啊，这小子赖驴上磨屎尿多。啊，去去去去去。我扣着扣着去。哎，好着呢。告诉你啊，这是不许瞎说啊。哎，干活。好。这不是村医张梅吗？不愧是镇里来的，皮肤都一般红红那么白。喜欢吗？谁在说？李月，李月，哎，臭刘子，赶紧给我见李子大爷！小梅，你没事吧？没事，就是被狗抓了两爪子，劲还挺大的。你以后可得注意点。那周延赖就是个臭刘子，经常在村里到处摸女人。那还有事儿，俺先走了。
魏明，你能不能送我回家？害怕碰见那个刘子。刘子不会来了，你就放心自己回家吧。魏明，俺一个人害怕。谢谢。这么晚了，你要不就在这睡呗。在这儿睡？你想什么呢？当然是你睡外边，不嘛睡里边了。不了吧，不了吧。俺还得回家呢。俺还有事儿。俺走。玉芬，你咋这么晚了还洗衣服呢？对呀、你这么晚了去哪儿呀？俺闲着无聊，就出来溜达溜达。玉芬，魏林，魏林，你快放开！玉芬，俺喜欢你。我叫你进来是说正经事儿。啥事儿？你尽管说。你知道人家柱子今天回来干啥来了？他回来干啥？关俺什么事儿？他疼，玉芬。人家柱子白天回来是相亲去了，所以呀、我就寻思着把我娘家的表妹介绍给你，你去她家。做个入赘的姑爷，其实也挺好的。玉芬，俺就要你，俺谁也不要。那快放开！玉芬，俺不想相亲，俺就要。魏明，俺有啥好的？你这个样子，别人会说闲话的。俺不敢，俺就要你。魏明，你比李安好。丽芬，你是不是嫌俺家穷，所以？不是。你确实要赚点钱。院子里有你财星哥以前的三轮，修一修，兴许还能用。你可以去建筑队这里当拉砖头，也能自己挣点钱。以后。你说啥？俺不听你的。时间不早了，你快走吧。那我下次再来找你。不行，这也打不着啊！俺村里的三轮一般都是周八子修，后面跟他也不对付。旁边有个空气开关坏掉了。呀，这两天怎么脑袋里一会儿一个声音，一会儿一个声音，不会中邪了吧？不管了，先试试。还真坏了！俺脑子里不会真住了个神仙？这不是隔壁村羊腰子吗？大家嘘，小点声，容易被发现。谁？谁在那？臭小子，给我等着！站住！累死了。你小子身子骨太差了。长江哥，你这是去哪儿啊？这不是刚拉完一趟砖吗？想着有好风景欣赏欣赏，然后去镇里。长江哥，俺也想去镇里，顺道捎捎俺呗。小事儿，上。长江哥，那最近那砖厂活多不？俺也想你带着俺去拉拉砖。只要你有三轮，俺跟王老板说一说，保你有活干。谢长江哥，只要有空带着哥。潇洒潇洒，哎，那是肯定的。走，走。哎，到了，那我走了，陈江哥。等你买好了，在这儿等啊，知道吗？哎，好嘞。哎，等等，啊，千万记得早去早回啊！这边有几个瘤子，专门欺负你这种外乡人，你当心点。知道了，哥。老板，啊，啥事儿？你这有没有电瓶三轮车的空开？
有啊，等会儿我给你找找啊。哎，看看是不是这个。老板，你这是个旧的呀，你给俺换个新的。哎呦，不要，就这一个了。你要不要，我就拿进去。那你给俺算便宜点，3块行不？行行，拿走吧，拿走吧。这，哎，两位大哥，有啥事啊？装傻是吧？说，是不是姓朱的让你去双花修理店刚才休息的？二大哥，你们认错人了，俺真不是什么双花修理店。我亲眼看见你进了姓朱的修理店，还想狡辩？还嘴硬，俺就是去买了个空开。你他娘的不知道姓朱的店里的东西不能买吗？为啥呀？让你别买就别买，哪那么多为啥？俺知道了，俺不买。听清楚了，以后只能买双发姓朱店的东西，听见了没有？哎，别跑，别跑！给俺立，你要是给俺立，给俺立上就让俺跑快点，咱叫这俩留的。啊！啥情况？这么快？哎呀！这小子想找我的麻烦。好了，今天这事儿俺找不找？找，必须得找。我让这小子明白，谁的地盘？